的元素真的很豐富，提供到给爸爸妈妈可以做到的东西都很多，即有些 ideas 是爸爸妈妈可以一起玩，一起煮，一起看，一起做。我想在個亲子关系上面会融合了很多，还有刚才说过透过一些活动小朋友学到的东西，就是不单止语文那么简单，家长买的教材给小朋友，希望语言方面理解力啊、想象力啊、沟通能力啊、解决问题能力，咁我会觉得 High Five 提供到俾我同我小朋友嘅都做得到咯。我想 High Five 这套书最值得一提的是它有这个 activities 设计，那这跟其他的读本就不太一样啊。我们都知道孩子有所谓的 Five Senses， 这些感官的学习对于幼小的孩子而言，是能够让协助他们在学习的这个过程中有更多的这个经验的累积。其实这种体验是我觉得阅读以外对于孩子们来说是一个更难得的一个经验啊。我觉得这种成就感对于孩子们而言在成长的路上是很重要的，那我觉得这个是 High Five 能够给孩子们一个比较不一样的一个经验。High Five 呢这一套系列呢，我觉得呢它是一套全方位的儿童英语读物，因为里面呢有很多呢非常好玩的练习题跟活动，另外呢故事的内涵也都是能够教小朋友做人的道理这套产品真的是太棒了，我愿意推荐。